电视宽屏业者策略联盟今年力拼平板电脑的销售量以及手机通路合作案，就是要抓住消费者，不让对手专美于前。分身卢冠宇台北报道。细品召开的董事会决议再度要上调今年的资本支出，总计今年资本支出达到了149亿元。细品指出，因为低价行动装置需求强劲，为了避免后续产能供应不足，因此决议要再扩充产能，新增的资本支出将会用在扩充打线机台、覆晶封装以及测试机台，预估第三季新增产能就会陆续进驻。蛰伏已久的房地产买气现在看起来逐渐看涨，让建商购地的信心大增。第二季以来，营建业者购地意愿明显转为积极，包括了长虹、华固、远雄、新复发旗下的润龙都开始进场要补助这个土地库存。四家建商四个月以来买地的总金额已经超过了100亿元。反而认为现阶段的房价还是居高不下，也证明热钱还是房市的最大后台。感谢收看，再会。各位观众朋友，大家晚安！非常感谢各位利用每个晚上的7点到7点半收看我们《获利宝典》这个节目单元。台北股市呢，今天呢表现比较差一点哦。那各位为什么这么讲？我们很快速做个观察哦。加权指数今天呢，中场收在8243点。那最主要就在于今天盘中它跌破了阵列循环，跌破阵列循环之后呢，结果呢，加权指数就出现一波的一个急杀。好，那针对台股接下来到底该怎么看？我认为呢，我们在观察大盘指数或者是个股要怎么做筛选之前，我们必须先去了解。那请问稍待要开盘的美股是怎样啊？但你美国股市要开盘，咱要安怎看？咱免讲单价讲哦，伊开盘，我即马是感觉美国股市今次会起。好，变讲你有咧做基手，那每一天其实对你都很重要。为什么？不管当天哦加权指数怎么收，我们是否应该针对？那接下来今天晚上国际股市的变动，你最起码要有个谱，那你才知道说我应该怎么做判别。所以回过头来，我们很快速看一下，各位请看哦，画面上您所看到的是道琼工业指数过去这一个月道琼工业指数的走势图。好，昨天晚上呢，这是到5月28号道琼工业指数的走势。好，那昨天是5月29，那请各位做个观察，昨天呢收在大概在15300点左右。那针对道琼工业指数，请问各位，今天晚上该怎么做评估？昨晚5月29号收在15302点，15302。好，各位从画面上可以看到上下，上方是道琼的一个走势图，下方是它的成交量，所以这个叫价量。这个我们称之为价量指标。如果以价量为例，这一个月以来最明显的分别呢，在两个位置区它有放出比较大的一个成交量。这个成交量的弱点分别是在15357点以及15265点。昨暗美国股市收在15302点。好，所以先告诉你，今天银行没那款。如果道琼工业指数今天晚上的收盘，就明天的清晨，你看到美国股市哦，站起来免起多啦，伊只要起54点就好啊。道琼哦，这不多，它15000点呢。如果道琼涨了54点，它才告诉你，整个国际股市，特别是美股哦，是个强势持续的喷出。你莫忽略讲伊的强悍哦。好，代表讲，如果今仔日沿岸美国股市站起来15357点，代表什么？代表近两个成交量是个新一波的承接供给量了，那确定是个供给量了。好，反之呢，如果美国股市今仔日赶快过几只海，甲涨赶快，甲五月二九赶快哦，
指数在15357点，跟15265点，这个幅度其实很窄，对15000点的一个指数来讲，这个震荡幅度大概只有0.5到0.6，代表幅度不大。除非呢，今天晚上、明天早上您起床发现到道琼工业指数如果跌落15265，也不用跌多，啊，免落济，你知无？落几点？落37点啊！你要提防，接下来呢，美股呢会形成一个整理，所以你对未来要发生的代志，你拢已经准备好，你等你好。你一定告诉我说，小米你讲还是比讲，咱台湾跟人无同款，对，因为台股是低估的。好，既然台股是低估，你该怎么做观察？我先举一档个股哦，大家比较喜欢看涨停板的1451哦，这档股票今天涨停，叫联鑫。联鑫呢，我们在两个礼拜前所有的会员，我们啊在两个礼拜前有连续一个礼拜每天跟您推荐一档当日标股，这是两礼拜前我们举了一档股票。叫1451的联鑫，那联鑫呢？今天呢，继昨天创新高之后，今天呢再创新高，拉了涨停板。重点是伫这，重点是伫这，各位你请看吼。好，这是联鑫的 K 线图，真趣味吼。股票永远都是安尼啦，安怎讲？我记一下吼，证券市场吼，请你告诉我，假设今天在这里，啊，你甲我讲，这是一个头部。啊，是一个整理平台会再创新高，唔知呀，我白忧啊，我干嘛？你可以说，这涨上来，这里在做一个头部，然后呢，它要破底啊，破底这里就形成一个头部，啊，它如果不破底呢，要创新高呢，那这里不就形成一个平台？那问题是，那哪知呀？不是，我们是否在当时必须要了解到，这是个整理攻坚平台？不是个盘头的形态，你讲啊，我没拉垮，对，所以你今年垮钱哈。先，我们先看年薪稍带，再看大盘，再看群创，再看三档六月份的标股。好，我们先看年薪哦。以年薪为例，我认为呢，如果我们在观察有一个东西，你可以很精准去判别出接下来指数的做法，以及这个股票它是不是被起啊？我建议你利用 call 叫做波段移动均线。所谓的波段移动均线，就是我们去计算、去统计真实已发生的现况，去评估出市场成本，而不是用自视的。什么叫自视的？五日、十日、20日、22日季线，这种叫自视的。可是市场做手主力，伊无咧甲你五日、十日啊，所以咱来了解，哎，到底伊的成本是伫倒位啊？咱又唔知怎样讲，安怎去判别一支股票？所以基咧吼。红 K 棒、黑 K 棒，阿里有边款啊，所以呢，我们就给它一个颜色就够了，好不好 ？A key 就是 A key，L 就 L， 边下这颜色无意义。好，各位，请你告诉我，假设我们把后半部不知道，咱唔知影吼，咱唔免知影啦。请你跟我讲吼，假设今仔日是伫遮，啊，请问这支股票刷落去，当时要起，或者是要落，我要都会知影，你一定知影。你伫遮哦，你就知影讲，这支股票吼、哦、过来，伫虾米款的情况，一定会翘起；虾米款的情况，伊会大起、啊。你怎么去判别？好，我算给你听吼、哦。你往前推，一天，两、三、四、五、六、七、八、九，是不是九个交易日？对不对？好，那你就推到这里，那一样的，你就从这里算到这里，从这里算到这里，把它实际每个波段真实发生的天数，你要把它统计出来。统计出来之后，来各位，请你告诉我，你会得出两条波段移动均线。为什么两条？因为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加起来高刚。十、十一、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十六、十七、十八、十九、二十、二一、二二、二三、二四、二五、二六、二七、二十八。哎，几刚？几刚？几刚？这是最低一点，你在背刚。所以你是否给他两条，一条叫九日移动均线，一条叫28日，可不可以帮我一个忙把这里放大？你有没有发现到这一天打下来的最低点不就在刚刚好在28日吗？那隔天呢是否正式突破这条高刚？所以代表什么？代表以这档个股为例，我帮你写个数字哈，便于您做参考。这个叫23块4毛钱，
这个叫24.4元。好，请你看一下哈，以年薪为例，他不就告诉你，我年薪接下来，我的整理行进区间会落在23.4到24.4，你都卖好阿 key。我年薪只要涨过24.4，他就在告诉你我要大涨了。他只要跌破23.4，卖光今天涨停了，今天可能已经连刷了四根跌停板了，搞不好已经跌了四根了。好，那请问你怎么做判别？好，所以回过头来，我们是否应该看看全图，要了解到一档个股近期以来主要市场结构、成本的分布以及变化。里面那款，这个叫波段移动平均成本的计算。所以回过头来，那看加权指数，各位请看哈、哦，今天五月三十，里面那款十八天、七天、五天加27天、18、7、5跟27，为什么要看到这么复杂呢？好，举例，1、2、3、4、5，那请问到今天截止，今天五月三十。加权指数这五天，有什么是这五天呢？还是这三天？还是这八天？因为这两三四五啊，台北股市为上低点开始到今天的五天啊，所以今天你要给它五天啊，那哪来的七天呢？因为又给这两天啊，最高点呢1、2、3、4、5、6、7，是不是还有一条七天呢？好，你往前推，前一个波段分别是第18天跟第27天，所以你会得出四条波段移动均线。可否帮我一个忙，把这里放大？好，来各位请看哈、哦。那么是否有一二三最底下有一条比较粗的一个移动均线？总共有四条，对不对？好，它最主要就在于告诉你，你会很清楚发现到台股主要的集结是否发生在8272点。到8292点，它主要是否集结这个均线纠结是行动动底价，所以代表下面好，它主要落在8272到8292。好，那今天的阵列循环，今天台北股市阵列循环，是不是8281？我们今天阵列循环在8281，破阵列循环就不就一个急杀盘一点了嘛，对不对？啊，8281不就刚好，我们利用加权。用加权的角度去计算出来，跟我们用波段计算出来位置是否非常接近？8272到8292，它正中间值不就8282？啊，阵列循环今天套炸高点涨一分，所有的会员你所收到的不就8281吗？一样哈，特别是新会员朋友，什么叫阵列循环呢？每天早上9:12到9:15，过去这五年你一定会收到一通简讯，叫加权指数阵列循环，对不对？对，请问今天阵列循环在对在8281点，所以利用加权的角度，我们加权的角度的阵列循环试算出来是8281，用波段的角度是在8272到8292，而、啊、它的正中间值不就8282，不是港位啊，再看一次，我们在比对台北股市啊，破这个8281就再见了啊，今麦股再来打洗边了，再就来8259，被称冷霸股才高调，收盘前一度攻到8258，这样8258、8257，对不对？这都过来，代表讲你爱设疑，有什么爱设疑？我不开玩笑了哈，就该小心要小心，可以非常乐观，倾巢而出，全面加码 ，OK 的。但是你要去观察市场，不是欧北有啦。哦，举例，来各位请看哦。为什么是8259？今天是5月30号，今天是5月30，台北股市今天在11点过正式跌破阵列循环，叫8281，就直接杀盘了。这就不用讲了，这就一定的，反正每天都同款。我现在跟你讲的不是讲一天，讲一礼拜，讲一个月，这已经五年了。任何一天只要灌杀这个阵列循环，被灌杀当天都是中长黑，一点钟中长黑回关哦，你再回忆哦，不破那个就是几乎是当天的最低点，所以那个咱有一个工具啊，不你是要哪走？好，回过头来咱请看啊，为什么咱讲今麦爱去观察8250高点？因为咱去试算这波杀盘力道，伊的平均成本会落在8250高点，所以回过头来，来各位请看哈、哦。好，我们把今天加权指数不就画一条平行线吗？好，
第一条平行线叫8281，你是否在早上的9:13、14，你就知影讲哦，今日8200八一点，未使破哦，碰破破一定台盘，免阁讲啊。啊，台盘要叫个对，一定是859，拍保证的。哦，你是会员哈、哦，麻烦你再把简讯点一下，好不好？懂，一定是8259啦，这无什么。在1:43，在1:43一定伫遮，对不对？爱是咪一只过来扭到8259，用咩？你用家己用嘴讲，我哪有用嘴讲来看下？一定8259，我无乌白讲吧。所以会员，你甲今仔日的简讯，就是讲，咱逐工伫代志还未发生之前，咱会使就了解无？会啊，啊唔才袂受伤，对不对？所以好，我们来看哦，他是否来到8259又打下来？所以代表说台北股市现在是比较弱势，好，既然比较弱势该怎么办？你要筛选到接下来是强烈多头，纵使大盘很差，你边还肉那个股票都会起。所以举个例子，这个股票叫群创，今天是5月30号，我会给它四条波段移动均线，这四条分别是5、8、15、27，啊，为什么要给它5、8、15、27？对不对？那应该是50、20啊，那我怎么是5、5、8、15？好，两分钟后马上向您做说明。10年后的林口就是现在的温哥华，温度、空气、高尔夫球场，它就是一个浪漫的城市。每一次呢，我们到国家药院，这都是一种兴奋。在我的建筑的领域里面呢，最感动而且最伟大的一栋建筑，林口第一豪宅，国家一号院。路上人来了，林口发了。手资讯尽在亚洲头部手机 APP， 咨询电话02-2578-37772578-3777。超越大盘，领先市场，挑战自我，掌握行情。市场的常胜军亚洲头部拥有一流的分析师阵容，坚强的研究团队，准确的多空操作，稳健的获利绩效，提供您全方位的投资组合。亚洲头部带您迈向不同高度，开启非凡人生。您财富的管理专家，亚洲头部，亚洲头部，珍惜所托，真情照顾。咨询电话02-2578-37772578-377702-2578-3777亚洲投顾2578-3777，您财富的管理专家，亚洲投顾。你有消费的疑难问题或争议申诉吗？请拨打全国消费者服务专线1950，行政院消费者保护委员会关心你。爸爸，欧派亲密窗。专利复合式导块，石密性能超越国家标准3.5倍。有了俄牌气密窗，家就是宁静的停泊港，在家里打鼓也是白用。各位观众朋友，大家晚安。一样哦，我们先看，这是今天群创从早上开盘到收盘，请你告诉我该怎么看。看涨啊，哈！你用小美哦，你有叫人去买啊？你就讲伊会涨，唔是啦，真的是涨啦。为什么伊今日收伫20块啊？如果群创今日收伫19.75，我就跟你讲哦，会落哦，会落到19.2哦。啊，今日收伫20，你甲我问，我另外你讲这个股票看起，明仔载一定看起。啊，如果伊收伫19.8以内，我讲哎，说伊啊，佫一个短整理，佫一个甩轿的动作也未走。所以你一定告诉我为什么？你要问我讲为什么？但是没人看，而且这个软垮，你怎样无？嘿，免垮了，看这样。来，各位请看这边喽。为什么我们告诉你说，你看到上面有四个阿拉伯数字，对不对？一个叫20块1毛钱，一个叫20块，
一个叫19.8元，一个叫19.2元。好，你一定问我说，那这些数字是从哪里来的？来，我们来算哦。今天是5月30号，我希望知道到今天之前，到今天哈，含今天哈，群创今天起是从低点以来的第几个交易日？那分别是1、2、3、4、5这个交易日。如果我从今天以来，我希望知道从近期的最高点以来是第几个交易日？那分别不就1、2、3、4、5、6、7、8吗？不就8天吗？所以我是否应该给他一条5日移动均线，还有一条叫8日移动均线？接下来呢，我要再给他之前两个波段以来，我要知道过去这两个波段为什么这么强，市场这些平均持股成本的弱点怎么分布的？那分别呢？今天第15天，今天第27天。所以我是给他一条、两条、三条、四条，这四条的位置分别会在20.1、20、19.8、19.2。所以除非群创股价跌破这里，那就翘起来，啊，那没可能，这多头一定是延续的。好，它可不可以做个甩轿，做个整理行进区间攻击？可以。那怎么攻击呢？我们就看哦，如果群创可以守住20.1元，代表它是强烈喷出，这个股票你只能一路加码，你有一路加码，除非怎么样？这个20元被跌，这个19元被这条19元被跌破了，这条19元被一条是20.1差一杠嘛，哈，一条20，所以一点拢底加。除非这个19.8被贯穿，它会形成192到198的一个箱型走势。所以整体上你问我怎么看，我认为这两个股今年是重大转机。我怎么看今年？我们预估内部评估今年基金公司群创每股盈余可以高达2.75元，然后呢，哦，明年呢，我们目前针对该公司明年的看法可以来到3.6元。利用金融公司叫做获利能力大幅度成长，站在本益比评估角度是严重低估的，当然刚才站在正向，可以给正向乐观的看法，可不代表整个大盘是非常乐观的。我讲一摆吼，最面那款有一句话哦，叫做宁可绝景哦。什么意思？就是讲哦，我就吹单，我今年吼来挖一口沟，挖个水井，那才有水喝。干美虎好像说，过去过一个江心补漏，我过一只船啊，在那个河中央哦，我才想着讲啊，拍死，我迄船啊破一空也未爆。他们也互报，你就塞不等来，准了都别顶了，那个船就沉下去了。所以这个故事在告诉我们，凡事哦要提前做准备。怎么做准备？我们的准备方式您做个参考。来，这里有三档股票，1、2、3，这三档个股是我们要向我们的会员推荐，在未来，在明天，在下个礼拜，在6月份要去做布局的三档标的股。你一定问我讲，敢未去？你做参考，我无什么意见哈。来，先看头一支，这支今仔日是5月30，礼拜四啊，这是礼拜五，对不对？而且是礼拜一嘛，1、2、3、4，这礼拜哈，1、2、3、4，今仔日是拜四，礼拜四，5月30号，这一档个股在这里，你做个参考了哈，所有的会员一并做个参考。我们预期呢，将是6月份最强悍的一档标的，我稍待会帮您做说明。好，我们再看第二档，这个股票目前股价在这里，我们认为呢，我们去计算该公司以目前的股价来换算，它本益比只有5倍，我们给你的目标在这里。啊，这个股票先做安呢，你做你参考哈。这是拜一，今天是5月30，所以是1、2、3、4。好，这是今天礼拜四。好，我们再看第三档个股。积极股票，我们预期呢，该公司我们给予的目标在这个位置区。我刚刚买吧，一张因有20,000元的投报率，57元到78元，真悬啊啦，做参考。今仔日是5月27，啊，这是今仔日5月30，这是礼拜一、二、三、四，这是这三档个股本周以来的一个走势。好，那我们先做个推估，我们先看这档个股好了，一样怎么看？首先呢，一档个股能不能上扬，最主要要看它的获利能力的变化。所以各位请看哦，这档个股呢，我们的看法，画面上您所看到，从2007年、2007、2008、2009、10、11、12，
现在是2013，对不对？好，2013之前叫做已发生的，2013叫做现在即使在进行，是我们的评估值。好，那么我们要试算，怎么算呢？好，它的单位叫百万，所以这个叫百万、千万、亿、十亿、百亿、千亿。好，所以当谈起啊，我们主要的个股，像会员推荐的，都是所谓的低估、超级成长、那么绩优的一些全职类股。所以你们讲哈，这间公司预估股尼做高八月诶营业收入，股尼啦，2012年在公告的，啊加800，啊加1000，啊加唔高八，啊加1000加1000，今年做1200亿的盈利。我们怎么算？今年可以做到1200亿的营业 revenue 跟营收。好，按下这条叫 ROE， 股东权益报酬率，我们也称之为获利能力。一家公司只要获利能力在增加，获利能力在增加，代表怎么样？它是一个积极成长的。如果一档个股积极成长，股价被低估，你还赶紧卡电话，我唔叫胡话都跟你讲，你唔叫胡话都去买，你用阿姨的股票敢会使买？我你给我看一摆吼。你就敢买就对啊！我过去带你买台肥，我带你买锦硕，我带你买台骏，我带你买历程，我带你买瑞仪，我带你买联咏。啊，你知嘛？我冇带你买鸿海啦，我冇带你买这支，你就一定爱买。为什么一定爱买？来，看一摆。同样一家公司，啊，只冇一点啊，我袂记你今日袂记来呼掉啊，只嘛一点，你口也摸唔到吧？好来啊。本益比底加，这间公司历史本益比低点，这是2008到2009叫金融海啸，这是当初刚挂牌上市哈，而且金融海啸最低被打到10倍本益比，啊，今晚嘛才有底加，会起无？当然嘛会起啊。搁看另外一支，一样是低估成长，一样是低估成长。再看第三档，因为时间的关系哈，我稍微讲快一点。这家公司呢，我们发现到过去这段期间三大法人。从今年一月份以来买超，到5月28号买了45000张，那么到5月份的话呢，是买了15000张，预估今年每股盈利高达5.78块，如果股价在20几块，今年赚5.7块，已经赚4块啊，现在5月30日，他已经赚4块啊，我后手6月、7月、8月、9月、10月、11月、12月，一只要够赚1.78块，它就可以顺利达成5.78块。目前27块、28块，去换算它的本益比只剩5倍。啊，这个股票要给布局啊。那么如果说各位您对我们的包括我们的系统或操作想进一步了解，欢迎各位您可以在节目后打个电话给我们助理朋友。就好，所有观众朋友，合家平安，操作顺利，财源广进。哎，给你好，明仔载关键在8259点。8259 KIKILI， 麻烦你要非常乐观， KIKILI 它是一个整理行径，好不好？谢谢您，拜拜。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你的早餐不要忘记哦，现在有了今天的补助，每个月都有3000个妈咪像她一样暂别职场，体验全职妈妈的喜悦，在劳委会的就业安全保障之下，有90%母亲重新返回职场。喂，小琪姐，欢迎下星期回来上班哦。